代的现代花木兰，有没有看到？是古代的花木兰是怎么样？因为爸爸要去从军，是啊，这个木兰无长兄嘛，就收起来，对不对？没有的兄长，所以那怎么办？然后呢，就代父从军，对不对？啊，现在时代不一样了，女人也要进入到职场。当自强，对不对？有点客少击球，是能够帮爸爸做什么，我们跟着做什么，跟着做什么。对，其实您的女儿就是这样子啊，爸爸做什么他就做。对，今天来的这几位不得了，他们都职场上真的有一片天的，好不好？先来看看我们一代有，一起来第一位，请介绍来。好，我们看看照片，看他的照片，漂亮哦。哎呦。很她是工地一朵花，人称水电女神。爸爸是鹰架工人，所以他就接了这个水电的部分。哦，厉害的水电女神爱丽丝来喽！真的很可爱。哇，怎么可能啦？还有运动的也是吗？support 哦，运动系的，疯掉，在工地很健康的感觉。你好，这怎么可能呢？在工地绝对疯掉了。正妹，你穿这样上班啊？平常哈？没有。那平常是怎么穿？这一套啊？哦，这就是你真正工地的样子。对。那还是很可爱。对呀，我靠，那站在那里钻墙钻墙那是很挫当的工作，而且那个粉尘这些的都很多。你这样可以吗？你体能本来就不错的。我本来是健身教练，果然嘛，一出来我就说他很 sport。对不对？健身教练刚好可能遇到疫情嘛，你是疫情才转这个是吧？对，那疫情升3级的时候，升3级啊，然后就没有工作，刚好健身房的学生邀请我到工地上班这样子。邀请啊，也是一个姻缘啊。什么？爸爸以前也是做鹰架的。对，没有，他现在也还是在做，也还是啊，那很辛苦的工作。这个女儿跟着爸爸做事哦，突然间才察觉说，爸爸以前有多辛苦。爸爸轻轻刷了。我一直闻到爸爸身上有一种工地的味道。工地是什么？水泥味吗？不是，就是会有一种比较多灰尘的味道。然后后面我回到家的时候，我发现，我身上竟然有爸爸的味道。就从工地里面的味道嘛。对。那男生在那里都很方便，青菜啊，溜得紧哦，一堵墙直接过，那没有什么问题，直接就处理。女生怎么办？因为我们是做水电嘛，旁边就会有那种小便斗，就是可能会做蹲便啊，或者是做厕所什么之类的。那个是新的，可以用吗？那个是还没有配那个排水管什么都还。那自己要冲水是不是？然后就有人在里面大便啊！我小时候也有这样过，我小时候有这样过，因为还在施工嘛。对啊，我晒雷棍嘛，我就直接进去，这 OK 了嘛 ？OK 的，对，我就下去之后，整个那不行的啦。对啊，他们有规定，这个在施工的工人是不可以在里面大小便的。那你们要去哪里？不，你问他。就像我们这种比较高级住宅，我们都有这个规定。就你这种客户讨厌死。有没有？是不是这样？对啊，对，去流动厕所了。就要跑比较远，只是有时候就要变成跟那个大便一起工作。因为没有办法处理。是。啊，你在那里赏心悦目，你要弯下来弄钉子，然后后面可能排了一排水。对啊。有特殊的对你对待吗？说那个太重，你不要了，我弄。其实师傅他们都对我很好啦，就是不太会特别怎么样，可是还是会有一些粉丝啊，然后来找我。真的啊？对，特别跑去怎么会有粉丝呢？你是有po在网上是不是？对，我经营抖音。抖音在工地一枝花的嘛，真的，工地里面没有在第2个女生呢。还有另外一个跟他竞争的已经60几岁了。那个没办法。不用。你看。你是真的会很帅耶。因为这样真的很帅。而且其实现在我觉得也是因为疫情，所以很多地方在装修，然后师傅又很缺。这个就是拉康了，有没有？对，拉康那个铁管那要螺丝过去。拉康。对，他是因为这个工作影片来意外爆红，粉丝是爸爸20年老同事。对，是。然后他们就来找我拍照啊什么的，都会就是有的还会请我喝饮料啦。你这么方便交男朋友吗？没有。没有，那怎么办呢？对啊，怎么办？就
过日子就好啦。有帅的吗？红了以后了，还没看到，还没看到。哎呀，但是我觉得工地的男生都有一种男人味，对，很壮，就是很 man，他什么事情都可以搞定。一不小心还得金钟奖呢，做钢的啦。啊，丢，男人味。哎啦，啊，工地会受伤呢。对啊，你细皮嫩肉。像爸爸刚没干一些疤痕。工地我们都会坐最上层的，然后。上面就有人在焊铁，结果他在焊铁的那个火花一直往下喷啊！那时候我是蹲着工作，然后结果他那个火花就烫到我的那个背后，我就直接哎呦，很烫呢！我直接跳起来这样，是，对啊，然后那时候我就直接起水泡了，对，碰它，因为在工地其实我觉得。本身就很高风险的，对，很多很危险的事情，但也赚的比较多哈，高风险高利润嘛，没有利润，没有各位愿意在工地做，工地最起码起跳6万。我可以啊，有啊，没有，怎么没有？你做那抽钢怎么会没有6万呢？应该我算是学徒啦，我是水电从零开始做水电的，以后就是当水电老板就可以赚比较多了。但这个真正是港口级，辛苦啦，一个赚。看爸爸这样一起工作，然后下班跟爸爸一起回家，有没有一种？什么感觉？有一种小明星大跟班，对，的确是这种感觉，是这种感觉啊。对呀，女儿体会一下爸爸的工作。第一次跟爸爸一起工作，对不对？他说穿高跟鞋，我不要穿高跟鞋，试试看嘛。因为他以前不穿，穿了一天，录了一天下来，后台跟爸爸讲，爸爸，我现在终于知道你以前工作有多辛苦。对。就这样就够了，一句话就够了。哎，哇，一个话到我们心里面，觉得你就爽了，可以体谅了。真的啊，你有跟爸爸讲过这种话？哎呀，没有哎，没有。今天要不要趁这个机会？啊，你觉得不好？喂，没有，人家工地女神啊，你讲对啦，黑啦，可爱的哈，有没有什么话跟爸爸讲？爸爸讲一下。好，爸爸。在工地工作真的很辛苦，然后我现在也陪你一起来了。一起，对，算活泼开朗的辛苦啦。对，然后呢，工地女神竟然要来赚爆你的心嘞！直接看她的表演，来给她赚爆一下，来。Cha-cha, bala, chili, cha-cha, dance. Feel your body hot. You got another shot. Feel your body, shake your body hot. Ayo, shake your body. Bala, chili, cha-cha, bala, chili, cha. Dance your chili, dance your cha-cha, bala, chili, cha-cha, dance. Feel your body hot. You got another shot. Feel your body, shake your body hot. Bala, chili, cha-cha, bala, chili, cha. Dance your chili, dance your cha-cha, bala, chili, cha-cha, dance. Feel your body hot. You got another shot. Feel your body, shake your body hot. 嗨，对，那个可爱的笑容，对，可爱的笑容，就现在看到你就全世界的融化，很棒哈！就乐于工作，在工作当中有很好的一个表现，加油，好吧？谢谢，来，请坐。谢谢。哎呦，有没有看到？真的是工地女神呢。对呀。第二一位，来一起来看看她的工作场域在哪里，请看。这一位呢是打从娘胎，他爸爸呢就希望他变成一个药师，但是他现在已经找到了比《本草纲目》更要强的药材，那就是他的脸蛋，他的 face， 这么厉害，而且他有一个称号，叫做是药师界的周小涵。好，大家好，我是莉莉你们的小药师，对，小药师，然后目前已经从业4年了，然后对，然后大家都说我是药界的周小涵，可是就是不知道你们觉得像不像？不像啊！你那就是美女啦，你比那个周小涵漂亮太多了，是美女，但是不像周小涵，是漂亮，你自己的味道。对呀，当年是真的就是看爸爸这么做。
我也想要成为爸爸这个样子，是吗？是受到爸爸的感动？没有啊，对，不是啊，那怎么会想要我爸帮我填志愿的。爸爸觉得这个很好，因为我爸也是药师，然后他觉得就是当药师对女生来讲就是比较稳定的工作这样子，然后他也比较了解这个行业的生态。啦，有一个师嘛，对，没有啦，就是大家都喜欢老师嘛，对啊，会计师、律师嘛，界的公务员这样子。药师也不错啊。后来考这个很难考嘛，我考了很多次，真的，对，跟国革命差不多，这么10次，蛮多次，差不多，真的，对。哇，那也花很多时间，认真。那爸爸为了要陪他熬夜。盯着女儿考试，哎呦！因为我爸他比较会念书，所以他就说他来叫我念书，把我的那个参考书拿过来，我就看，他把每一句都画了重点，这样子，好像他要考一样。对，然后他就跟我说，把全部都背起来，就会考上了这样。爸爸在讲什么废话？对，这么漂亮，应该有医生想要处理，那是肯定的，了解一下，当朋友这样会不会？是大4在医院实习的时候，然后突然有一天在脸书上面收到一个陌生讯息，然后就是有个医生他说，他也在这间医院实习，他问我说，好巧哦，我想约你喝咖啡，可不可以这样？然后后来有一段时间我是没有去了，他有一段时间一直问我说，你今天有没有空？我们下班一起在医院星巴克见面啊，开拔你，对，要喝咖啡。就过几个月，我就看到他在脸书上面公布说我要结婚了，然后对象是我们医院的实习护理师，对，然后这样我就觉得原来当初就是对，如果你去喝的话，你就变医师娘了。如果你去喝，就换是你了。所以后来是怎么把人家搞大肚子了？是吗？对啊，我就看到他就公布说，我有小孩了，然后我们要结婚。没有，那个应该属于叫做是什么叫？对了，谁先怀孕就娶。太难听了啦，没有这样的啦。讲啊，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对，大家公平竞争。后来怎么？你药师工作会不会很难交到男朋友？就是。怎么了？悲从中来，聊到心里面去了，还是进入到他的回忆当中。对，掉进小漩涡。本人正在过滤什么可以讲，什么不能讲。对。怎么了？最近刚失恋吗？时间会治疗。差不多。真的，你看一看就知道是刚失恋。是在工作领域也是医护人员，还是什么？就是一个篮球员。篮球，对，篮球员对方劈腿是吗？对，难怪，以我们来问就问出来了。我们太会问了嘛，因为你上班太忙了，对不对？对啊，只是对方比较爱交朋友一点这样子。运动员嘛，劈腿就劈腿啦，对不对？怎么办？对不对？但没想到那个男生这么喜欢怕篮球啊，对，兴趣嘛，他的兴趣。好，那没关系。听说你还得到尿道炎啊？不，跳得太人家失恋，然后又跳到尿道炎，不是这样接的啦，主持人。2件事无关，接的不好，再次。你尿道炎现在已经整个医院都知道啦，行了。当时是因为我刚进医院上班的时候，我动作比较慢，我就怕我去上厕所，然后回来就插了几10号这样子，所以我就一直站在那边继续做一直做。对。然后就有一天我就发现，我是上厕所会痛这样子，我就对，就跟学长讲。后来就副主任听到以后，就因为副主任像爸爸一样，他就跑过来跟我说，你尿道炎，我要帮你挂号这样子，他就一直关心我。尿道炎连你们主任也知道，他就是要帮我挂医院的那个男医生，然后我那时候比较害羞一点，对，挂内诊，对呀，后来是受不了以后，然后学长陪我去外面的妇产科。我突然想到，因为药剂师其实他们真的压力很大，因为尤其是大医院那个病人一个接一个，对。然后有一次呢，我也是去领药，然后药剂师就很开心说：“嘿，露露，这样讲也不对。”因为看到你很开心，走，我也想跟你拍照，不然你下次来领药的时候，我再跟你下次。我跟你说，那下次常来啊，下次有空再来。没有了，医护人员看见我们都是多了一份的亲近感，对，只要是医护人员才来，他们特别辛苦。我逗他们开心，真的，对，还有我玩了，好了，我走了，他每个人再见着，我就走了嘛，对不对？
我上车以后，车子已经离开东万南路，才想起来，你没拿药，我爸爸的轮椅还在那里。喂，所以等于爸爸还在那里。哎呀，高兴！哎，你哪赶紧照啊？赶紧别坑大家，嘿，没够底他价。拉塞拉拉的，这拜里上拜拜拜，嘿，还在里面主持节目。医院很辛苦，对不对？对很辛苦要不要帮医护人员讲一些话？对呀专业还不受尊重，对对不对？哦，对啊，我希望大家就是不要一直催，因为就是真的都很忙，然后就是有时候领药的时候，他们会觉得他们看诊到领药这一段时间已经很久了，然后所以就会把气发在那个最后的那一关。对啊，领药就最后一关。对对对，就说哦，我来很久，等很久，然后你们怎么不赶快给我？所以啊，还有每个人都有同理心啦。哎，全世界第一的，全世界医疗体系都最好的健保，而且还有这个最美好的风景就是人嘛。对呀，对不对还有那么可爱的赏心悦目，根本就不药喜欢而愈。运动型的男生是吧没有没有没有，我是小时候不懂事。我有个朋友，哪不懂事？人就是要经过嘛，对不对？有一个朋友，他骑脚踏车骑得不错，而且他骑脚踏车喜欢把坐垫拔对掉。对，对他。这个怎么样？这个 OK 吗？这个 OK 吗？对，然后下可以哦。对，然后他也是那种靠腰的，靠腰型的。你看他腰也是很棒，腰也是很棒。3次鞠躬，3次鞠躬，谢谢谢谢。对，未婚啊，未婚。对，单身，真的单身。对，很单。要不要握握看？对，是。我看。对，而且因为他身体不好，嘴唇常发白，但是没事，再多开点药给他。我只是比较容易发白，但是我可以撑很久。是。对，真的。撑很久，不用怕。我是说运动啦，你如果真不行，他会对你用药。要脏一起脏哦。Let's go，海绵宝宝，谢谢我们的 Lily， 谢谢。还有下面一个，一起来看看工作照，请看。哎呦，这个角度哇，董志成哦，这位小姐姐的话呢，她是很厉害，她可以把这个往生者的遗体保留到永恒。哎呦，所以我们看不到她工作真正的这个保留到永恒人类啊。对，动物啦，小动物，标本就对了，小动物啦。对呀，一起来欢迎标本是金毛。有必要搞得那么阴吗？心情不好，我只是长得比较不可怜。你长得很酷哎，对，不是他长得很适合当这种遗体处理标本。标本师，因为你看起来很生气，天生就吃这行饭。对啊，我长得比较凶一点。严肃。怎么开始这一段历程啊？一开始是在废墟，我很喜欢很酷的东西。我小时候很喜欢接触一些别人觉得很恐怖的东西，比如说像外星人啊，像灵异事件啊。外星人你能接触得到吗？我希望。对啊，喜欢看这些东西，对不对？实体的。对。然后直到有一次呢，我去废墟的时候，我发现了那个狗狗的尸体。对，我当下不知道为什么鬼迷心窍，我就想把它带回来。狗的尸体带回来。骨头啊，还是就尸体？那个时候还有肉，皮毛都在，整只是就是完整，已经有点腐烂了。哇，那会有味道了吧？那这长蛆啦，有味道了吧？有一点湿的味道，湿。那你为什么什么动力想把它带回来？对呀，怎么可能呢？对啊，我当初只是觉得说，哦，这个带回去做成骨骼标本很酷，然后又觉得说，哎。不想让它这样风吹日晒雨淋也是一个收编的概念，贴心。有宗教信仰吗？我目前没有宗教信仰。目前没有，幕后呢？幕后没有，幕后也许会有，将来也许会有。对生命的越不了解，科学解释不了的，到最后连科学家都变成宗教家。很多是这样。你爸爸也是做这个？我爸爸当初是。有兴趣在做标本这一块，他做的是骨骼标本。然后当初我阿嬷一开始是很反对，她觉得说动物是有灵性的，会带来一些。你阿嬷一定反对他。是啊，对啊，比较每天看着阿嬷，你是对阿嬷想下手。阿嬷，我可以做些好不好？阿嬷不要惹我。做成标本。来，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作品再聊。对，这是
科莫多吗？这个是巨蜥，巨蜥哦，对，科莫多很大很大只哦，科莫。那如果它是科莫多，应该也是幼幼吧？对，就是小 baby 啊，这是什么？这是鬼脸天鹅，有没有看过那个沉默的羔羊？鬼脸天鹅，它有一个鬼脸哦。对，有尸体的地方，这种鹅会很多。这个也是在废墟捡到的。我以前就很想要鬼脸天鹅，然后有一次你看它我在闯废墟的时候就是一个就有看到鬼脸呢。对，它蛮完整的哈，都很完整。可是那你把它捡回来之后，你要做的过程是什么呢？这防个腐吗？还是对要防腐？通常像这一种身体比较大的，我们要先把它的里面的内脏清干净，对，不能有湿的，要干燥它。对，然后再用丙酮或酒精就进去把它擦干净。丙酮就是阿塞冻，对，阿塞冻，阿塞冻。阿塞冻就丙酮，女生的去光水一样。对，对啊，这个就是蝙蝠吗？对。它好完整的罪魁祸首，就它。所以你在清这些东西的时候，你那些内脏，你就是把它挖出来，这样吗？一定要。应该比较像是我把皮剥下来，而不是把肉挖出来，因为把皮剥下来。对，因为肉如果是挖出来的话，内脏会到处都是，内脏一破，味道就很臭。这个是这个是乌龟吗？对，这个是做干制的，就是它内脏都在里面。所以每一种的这个你们就不知道什么，这叫什么？我考你，长得像学那个字的那个，这叫什么？这个是那个金门最多钢灰鱼哦，真的，它学名叫号，所以它每次抓到就2只，对。它不会劈腿的，跟鸳鸯一样。对，它2只永远在一起，抓到就1公1母。这么专情。对，不会像打篮球的容易劈。不要，他刚分，不要讲了，很难过。有没有？是不是钢盔？我刚介绍对不对？对，没错。而且它的血是蓝色的。对，所以这个是这么酷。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大王巨足虫，它是虫哦。对，我拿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哇塞，这个哇，它看起来很像大只的白色的蟑螂。对，我觉得它比较像尘螨呢，大型的尘螨。对，大尘螨，很像。它算是活化石了吗？我跟你讲哦，海豚吸尘器唯一吸不起来的就这一种，就机甲太大了，这什么吸得进去？你会发现它这边有一只脚。很小，有对，有一个对，那是它那个打架之后，然后手断掉，它再长出来，就会比其他的手小。OK，所以你没有分，就是譬如说你只做动物还是昆虫，你是大小都有。基本上都做啊。这个如果我讲不出来，我今天就被你们笑了，真的吗？好不好？所以你看，我是真的，不对，一夜干。真的是中山的夜干，日本料理店五仔干，这是什么鱼？这个是松球鱼，台湾叫做凤梨鱼。长得好像凤梨。对，它以前是生前是黄色的，然后它在比较暗的地方，它会微微有荧光的感觉。哇，真的，今天让我们感受到厉害，来啊！还有会被当杀人犯。因为你不是啦，你看起来太阴了啦，你的气场，你的不要是你本人，好阴哦，你本人，那是因为我真的把他当做杀人犯，还报到环保局、警局来抓他，你那个气场。我前阵子买了一栋房子，对，然后那边的邻居知道我是标本师之后，就开始对我很不友善。当初搬过去的时候，我家斜对面的人就是往生这样子。死因我不知道，然后他们邻居就跑来说是我们搬过来，然后有阴气煞到他们，他们才过世的。杀丢你！我就杀丢你！他们也很常，就是半夜检举环保局。等一下，现在不适合他们人家往生。对，不适合那么热闹。他们还会半夜就是不像哥，环保局会来取缔这样。取缔就是邻居会打电话给环保局，然后说我们这虐待动物啊，或者是在乱丢尸体之类的。对，动保也来过。你们这个是怎么样做好以后还可以卖吗？我们通常是接客人往生的宠物。对。
接客人，对，接客人往生的宠物，是啊，他们会想要留念，然后放在家，可能缅怀啊，或者是就是对我之前还有听过客人，就是希望把它当神像拜，就把宠物当成神像，就是往生之后做成标本这样。还有客人要求把身体部位做成标本，哪一个部位啊？这我之前遇到一个老外客人，有老外，对，他不知道是喝醉还是怎样，反正就来问我们说，我们能不能制作人的标本？什么意思？往生者的吗？还是他？我不晓得，因为我们也没继续问下去，我就觉得你是把人家然后要做标本还是怎样？可怕！我们还有那个客人，前阵子的事情，说家人要截肢，然后问我们说可不可以把他截肢的部分做成标本，就是可以纪念，然后可能之后如果真的不幸往生要火化，可能就是身体就是机能是好的啦，就是有全尸这样子，留住那一个部分哦。好像难怪会被检举呢，什么样的要求都会有，能不能留住你？抓起吧，海边上，抓起吧，抓起一把，海边上，海边沙。对，要看字幕了，要看字幕了，因为它连在一起唱。讲话不要叽叽车车的。好，谢谢哦，感谢金毛。来，请回座，一起来看看下一位的工作照片，请看。来，哇，来，我跟你讲，很漂亮哎。这一位你千万不要惹他，因为他是如假包换的现代花木兰哦。真的吗？他出生在跆拳道的一个世家里面，哦哟，而且他还当过警察。哎呦，而且呢，他很低调，他跟成龙拍过电影，有需要让你知道吗？哦，哎，真的假的？不需要这么厉害的，一起来欢迎子怡。我身材好好哦。子怡是一个等于是一个霸王花。霸王花在香港就女警的意思，女警对不对？难怪网友都会，香港网友都会留这个，然后我就想说，是什么意思？哦，你以前不知道，想说是霸王龙的意思。如果是女人花，女人花用成舟，还有女儿红，女儿红。那个梅姑最好听的歌，反而是女儿红哦。对，但那首歌没有那么红啊。你家里都当警察是吧？还是没有，我们家里是爸爸妈妈阿姨都是跆拳道教练，然后妈妈跟阿姨是跆拳道国手。哇，真的就是跆拳道世家。那优点是就是其实教学丰富，就是我们遇到瓶颈可能会交流。缺点就是因为道馆是自己家的，你练习多久，爸爸妈妈都会知道。跆拳就是脚用的多，手用的少。对，因为跆拳道很多这种姿势就是一直这样，对，手都不抬起来，就这样。跳动。去哪里 ？Hello， 有啦，有时候会起来了，就很像手要握拳。对啊，奇怪，真的都是这样，很像招潮蟹。真的啦，你问他。手要握拳啊，因为如果你是这样子被踢到的话，你真的会受伤。哦，要保护自己手，对不对？挡住哦，厉害。然后你也当过教练以外，然后再当警察，现在啊。没有，是之前是很憧憬当警察嘛，然后做1年半，后来就有机会去北京发展，那就想说，不然趁年轻出去看看，转换跑道。哦。但是哥哥就变成学弟了。哦。学弟就和哥哥也出来当警察。哦。他当得很开心，他个性很像李长博。哦，那很好啊，对不对？啊，你跟成龙一起拍过戏啊？对，有一次参加试镜的时候，当时他们剧组就说，是一个国际动作片，那走戏的时候大咖其实都不一定会到现场，对，就会先让替身走完戏，正式来的时候就转过去的时候发现说，怎么长得有点熟悉，好像是成龙大哥。哦，很大戏耶！你跟成龙本人，你演他的什么？我是他旁边的一个女特工，小女警这样子。哦，女警啊，他有跟你交流嘛？他其实人私下蛮好的，他就像信哥这样子，他就会说，你叫什么名字？然后他就说，子怡，那你听过章子怡吗？我说有听过。章子怡哇，而且他还会跟你聊天。对，他本人还会帮一些演员去，比如说你那个防弹背心没有用好，他会帮演员就是去别好。贴心的那个大哥。然后很爱唱，就是私下会自己哼唱这样。他该不会也用？嘿呦嘿嘿嘿呦嘿嘿。
管他山高水远长。喝到底他会嘛这。样，一直这样啊，就是人很好。可能是那个什么巨蟹座的吧？是他是招潮蟹。耶！嘿呦嘿呀嘿呦嘿，管他山高水远长。他还跟我们说，就是他警察故事为什么会有这部戏？为什么？他说他小时候想要当警察，但没有考上，所以他就在戏里实现了。哦然后当时就说你要好好当警察，知道吗？我说好。哎，不错，你看有聊很多个梦想，把它变成影片出来了，对不对？很暖。然后他是很棒哦。爸爸还会带着他去参加选美比赛，对，但很遗憾的得到的是最佳才艺奖。很难得哎，你知道那个人都多会跳舞吗？吓死我了。对啊，但没有一个像你有这种对啊，朝天凳一来，直接这样踢上去。我当时有特别想过，想说，哎，其实以前选美的才艺冠军都是跳那种很婀娜多姿的舞，然后我就跟我爸说，爸，我真的不会跳这种很婀娜多姿的舞。那我爸就说，你就原汁原味把武术的美呈现出来。对，然后那个是对，就是成年后的第一次，就是跟爸爸同一台演出，哎，不错，然后也觉得是很感觉他很健谈的那种感觉。很好练。来，咱们就来一个爆裂金刚腿。哎呦，眼神完全不一样了。哇，很杀哦！哎呦，你有机会可能太等着，甚至装赢了什么冷笑着。哎呦，要谁的理由如何？只敢跟我背上我的拳脚了得，却那个突出去命一个，强不能测，谁最强者，谁在一统武林的资格。哦，来了！大力金刚腿，爆裂！哎呦天哪，对，还竟然故意在莉莉面前表演，来了！气人呐！而且我哎呦，上踢、侧踢、回旋踢，来，要几片有几片。哎呦，是。哎，谢谢，漂亮，利落，干净利落。对，你看这个以前的当警察，对不对？为人民保姆，他现在当教练，教出来更多人民保姆，是很棒。你会做家事吗？会，也会啥？也会。那麻烦帮我们扫一扫。这边有一些墓穴，我们来就好，开玩可以当笑工。作人员的。很可爱的一个台真的很好聊。对，很好聊。那这个开杠就哈，真的蛮鼓励大家来学跆拳道的啦，对啊，运动因为可以防身。对啊，哎，这是台湾的强项，对啊对不对？希望他们继续加油，好吧？谢谢黄总，来，不用了，哎呦，哇，好贤惠哦，对啊，他真的这样子，不要这样子。客气啦，搞来，一起来看看下面这一位他的工作领域影片。来，他要选总统，又把新住民拿来开支票了，为了新住民的选票。现在又说要成立行政院管辖的新移民委员会。我觉得很可惜哈，你在选市长的时候都做不到这种事情了，那现在要选总统，又拿来开支票。哎，这咨询谁呀？出来就知道，好不好？问他一下。他是现任的，对不对？现任市议员啊，来，露露介绍一下。好，他的祖父呢，阿公是这个前高雄市议员郑兴柱先生，很有名啊，郑兴柱。所以他其实很年轻，23岁就开始从政了，从小助理开始当起，对，然后一路呢到现在变成是市议员，在质询的市议员。对，你看这边已经三明区这样做起来了。三明区来，一起来欢迎郑梦如，欢迎。怎么台面？这是我们刚刚已经看到那一位吗？你是
片是你。来这边。梦如，怎么是少了半个人啊？对呀，我就是本人，我真的是本人。你是本人？刚刚那影片是你呀？就是我。哦，但你的阿公我们很熟啊。真的哈，郑兴柱啊，我的印象是一个出家人呢。没错，他是一个和尚。是啊，厉害了。是哦，哎，你真的是认识，非常了解。郑兴柱，和尚为什么会有下一代？对，为什么会有孙女？其实很多人都这样疑惑啦。他其实年轻的时候不是和尚。是后来才，他是后来才出家的。我从小的时候有印象的时候，他还不是和尚。对，那是比较大的之后他才出家。那后来的话也是继续从政。那出家以后，然后再从政这样，你们会不会有一点错乱掉？就是有些人会觉得说，出家人应该是不问就是世事，要看破红尘。对，但是其实佛教其实也有出世跟入世啦，那就是这样的一个道理，所以他也选择说，继续当他议员的工作这样。说得真好，衙门好修行。你以为我们在主持前没有？我们这叫入世修行。也是一种这么说。你是从小耳濡目染啊，20几年。那以前看你几天跟他球嘞？对啊。但其实也很可爱啊，对不对？很有人缘这样子。对。确实因为以前就是比较福相。其实也不用讲福相，其实就是胖。我叫为红梨果，叫 plus， 你看减落去对不对？那也是因为这样比较有分量啦，所以其实，在议会质询的时候应该来讲说，大家可能会觉得说，比较有气势，比较有 power。对，现在说下去，可能大家也会怀疑说，那我到底是不是那么有，就是以往的霸气啦？我可以跟大家讲，目前还是有霸气。那为什么会想要瘦下来？对啊，为什么？应该是情感面的吧？是不是？当然不是。高男兵哇，你不都加好加话，新加坡。我反而是瘦下来之后被分手真的。为什么？因为其实民意代表这个工作其实不简单啦，因为从早忙到晚，所以有时候真的没办法顾及到另外一半。我的错。是啊，结果就分手了。对啊。你瘦下来你是怎么瘦？他1年瘦35公斤。怎么可能了吧？对，1年35公斤。一开始其实是在过去的时候也蛮被不同立场的，就是支持者们。然后也会攻击说你怎么那么胖啊，跟猪一样啊，打电话来骂，写信来骂，各种辱骂信都有。这样骂？对呀，他们没有这政治本来就是这么专程的，对啊，兵不厌诈，就是非常的心脏要很大颗。没错，就是要把这些骂人的话当做笑话在看。逆向菩萨。没错。后来又想说，我刚好有一个朋友他在做健身房，然后有在教格斗的。格斗。对，因缘际会，我就跑去学习了一下格斗这个活动跟其他的议员比起来，其实我是算是最年轻的，对，目前23岁而已啊，当时。然后谁知道我的体力是里面最不好的，大我10岁的就是姐姐们都还可以继续在那边练那我已经倒地了，所以后来我就很生气的拿出我的钱说我要报名上课。决定去学格斗，对，在议会里面那个格斗更凶是啊。大家都是直接需要刀身上维里亚拱起来真的是互相什么东西我们高雄市议会有2次的争执跟纷争都是因为我引起的。怎么了？因为你是因为就是质询过去的那个市长要递交东西给他的时候被拦下来，然后被拦下来之后就国民2党就打起来了。对，然后后来还有一次是因为要背个预算，因为市长没有进来议会嘛，所以要背个预算，所以我们去占领主席台。对，要议会的主席台。那时候也因为我分量的关系，所以我站正中间，卡位了，算是卡位。对，没有错。如果有找到那个新闻画面的话，应该就可以看到我就是趴在主席台上面。大喊见血了，停止暴力，但是国民党的总召目标似乎只有攻占主席台。你都
不退。哎呦，那时候是所有国民党的男性议员要把我拉开，拉不开，拉不动啊，拉不动，是一种优势哎。黄杰在我旁边1秒就被推走了啊，因为他比较小只。对。哎，那个郑新柱议员现在在做什么？啊，他现在一样继续在广播界主持他的电台。他是广播电台里面就咔嚓南播。在广播电台里面关注人家的健康啦，就是他们也卖一些药了。对，我想找他合作，对，红里国交 Plus 可以啊，没卖哦。现在想合作的话可以找我。那还有什么问题？地下名片哦。他现在还是在电台里面。对他现在在电台还是非常活跃啦。所以他的选民从他的听的广播的群众来的，没错，都是铁粉，很多对唱。我之前在竞选总部成立的时候，非常多就是全台各地慕名而来的就是支持者们，云林的、台北的、嘉义呀、屏东，可是我是选高雄的3民区。对，群众基础很强大，真的还是很感人呐。对，然后他们就会特别坐车坐高铁，然后下来这边就参加我们的造势。然后就回去了。阿公满意吗？阿公满意你现在的表现吗？那因为他的台语比较标准，他非常要求道地的台语，接地气啊。可是问题是我的台语不太好，可是我听得懂。哦。对啊，恭维没认凳，所以他在高雄一定要讲台语，多练习。所以我之前就每天都会上阿公的台语课，叫我读报纸。对，而且为了把台语念标准，我还特别去那个人家台语说的吊起筋，就舌系带剪掉，所以讲话会有点大舌头。为了这个，又特别去动了手术，把那个舌系带把它切掉。就是为了把台语讲标准。这个太用心了，舌头。对，可是我到现在台语还是讲不太标准。对，它有一点连在一起。对，所以讲话会有点大舌头。通常小朋友在做发音的时候，爸爸妈妈发现就会带去手术把它剪掉了。那时候比较不会有感觉，对，长大后去动手术超痛的。了解，你看这是非常特别的，对不对？哎，客套击球，这就是了啊，为民喉舌，对不对？你真的是一个很励志的感觉。我们看到以前那个完全是不一样的人，减重美女她也可以的，她减了30-40公斤呢。不止减重，还减这个脊，对，减重她不减服务，对不对？谢谢5位女人撑起半边天，谢谢他们。就。